这是嫌犯从车内窃取财物的画面。信义分局获报后调阅监视器，发现黄姓惯窃涉嫌重大，他同时也因为窃盗及诈欺被通缉而四处躲藏。警方锁定他的住所布线查缉，没想到日前有人报案遭黑衣人上门讨债，报案地址竟然是黄姓窃贼住家。警方上门时，黄姓窃贼已经先骑自行车溜走。信义分局方面说明侦办经过：本所日前发生一起登门讨债110案件，获报后派员迅速到场，赫然发现为辖内黄姓通缉犯之住所。经查发现黄显因积欠有人债务遭登门逃锁，为避免自身安全遭受危害，遂以自身电话拨打110案件。闻此，同仁调阅周遭监视器画面，发现其余报案后悄悄地骑自行车离去。警方沿着行车轨迹追踪，突然一场午后雷阵雨迫使黄显于公园内躲避，同仁火速立即前往追捕，黄显于睡梦中遭人警包围，一连错愕，并对犯行坦诚不讳，遂将其逮捕还所。警方讯后已经将黄姓嫌犯依法移送台北地检署侦办。警方也建议车主停车处所选择有监视器拍摄或者是明亮的地方，同时谨记将车辆上锁，带走钥匙，以免让歹徒有可乘之机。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。